小青和法海竟然是毕业美学。你有喜欢过我一点点？有没有？你没有看见我身上的袈裟吗？什么袈裟？我只看到个男的。此生你的心跳得很厉害，像古月大鹤。原来法海也是动过情的。我怦然不能心动。你可以起身了，我只想心有灵犀。小青，你等我回来，与你授业结。